爸爸认识她老公，真的比较算账，他都去了好多天了，都不要去看医生，天天咳嗽，背都咳脱了，很客气，看到瞌睡都睡不住，耗子都下去走了，连几天都好了。你是啥子去冷酒？金融人花了好多钱嘛，现在还我生病要吃药哟，个人生活病托起，还有儿子操心，真的晓得了吗？我哪到这去了？家人，一个月才收了。